请按下。法律辅助基金会新竹分会将法律咨询服务数位化，现在来到新竹县市还可以上网找律师问问题哦。你看邱县长也亲自call in，可以看得到吗？有啊。议员高维凯也来抢先体验，拿出纸本资料询问律师是否看得清楚。那律师是看得见的吗？这样子可以了。网络无远福建律师 online 咨询的服务采预约制，只要到财团法人辅助基金会网站，或是到新竹县政府官网点选财团法人辅助基金会就能预约。服务对象以涉及新竹县市民众为主。建制这一个咨询法律咨询的每一个角落的弱势族群，提供必要的法律辅助，就选择新竹县作为一个示范的点，能够各方面帮乡亲服务啊。透过网络向法服会申请，就可以与律师进行免费法律咨询。至于偏乡地区，碍于行车不便利，在竹东镇公所、湖口乡公所、尖石乡公所、五峰乡公所驻点咨询外，更增加竹东、湖口每周五下午咨询，以及琼林、关西、北埔乡公所每月一周的星期三上午咨询服务，欢迎乡亲多加利用。